What kind of bird? Robin. Robin. Martin. Oh. It's all the way over there. Oh yeah. You get it? Isn't that a 这 toad? 个公园是奶奶某市中心的一个湿地自然保护区，也是当地最受欢迎的观鸟地点之一哈。这里有一条大约2公里长的环形步道，沿途设有观景平台和观鸟塔，你可以一边散步，一边呢就有机会看到各种野鸟、鸭子，运气好的话还能看到 It's to protect 乌 the 龟 painted 等 turtle, 野 the 生动 western 物。 painted turtle. 哦，它都会跑到这里来下蛋。Well, no, they would lay the eggs here and then they would cover it when they find the eggs. So this was from last year. 那这已经是有蛋的了。 Yeah, they already came out. They Oh, already okay. hatched because other predators will come and eat it. 啊，你看，这个有个孔，那个 turtle 孵化出来就从这里跑出来，就回到自然了。它们有红色的眼睛。They sound like this. This is the purple martins. Beautiful, good job. 这鸟在吃它食物，它是在树干里面，所以它从下面走上去，再下来，再上去。 It's Olivia. 这个是 baby 猫头鹰，它的父母应该就在这个附近。 Oh, it's gonna fly. Oh, just. Oh dear. Yeah, it's crazy. Oh, see, there's a chickadee. 你看它头是绿色的，你去看。哦，没事。没事没事，我给你你看，我给你拍，你看。Do you see it? Isn't it pretty? You see a duck? Oh. Oh, did you see the frog? Did you see the frog? Hello, cat. A northern flicker. 灯光像你摸它。What's your name? Your name is on there. Meow. Oh, that's a penguin bird. Yeah? Great heron, right? Yeah. Great heron.
猫一直跟着我们活动了好长时间。那狗不让进，为什么可以有猫在里面？狗它都是要有主人控制住的嘛，但是猫有的时候人家就是随便搞的，这个一看是家猫啊。看起来像是家猫，但是是很自由那种家猫。秃子。The name. Mm. The area was named by the local Morel family after the famous butter tubs in Oh. Yorkshire Dales, England. It became a controversy Beautiful. in the 70s. Yeah. Raven. Raven. Oh, right it's a there. raven. Oh, they're gone. 昨天捡了几个小个的蚝，今天姐姐要回去了，那我就做一个烤一个蚝吧。 Watch out for the poop. Watch where you put your. 上火以后开始涮，3分钟到4分钟。那上火以后哈，是。然后这个大海蚌， What do you see? I may have got. 关火，可以给它拿出来，给它涮一下，1分钟吧。就是把这个鼻子这个地方黑黑的这个东西要给它拿掉，退下来。 Cowbirds, male and female. I mean, 把这个黑黑的这层皮给去掉就可以了。啊，这个鼻子洗干净了，然后把它剪开，啊，这样的肉就非常好吃。然后把这个头不要掉。好了，给它洗干净。那这个蚌就是这样最脆的地方。这是朋友带来的，他们已经腌好的这个孜然羊肉串。You see the clams? Are they alive right now? 看啊，现在我是来这样做，我觉得更香。就蒸它3、5分钟，把它拿出来，然后抹上我们的蒜蓉酱，好吧？好吃的很。不然生的烤完以后都是水，然后也没有抹酱，就是这样。啊，这样好处理。 no, thank you. 这个最好能放 microwave melt 一下。待会儿不要放烤炉一下。放烤炉就是This is so good, 哇哦， delicious. 是吧？就是这蒜蓉酱就是配这个的， Wow, 我做了半天，就是这个的。 super good. 其他不要。好，现在来煮螺。今天这个螺会大一点，比那天。那我要准备好，水一开。好，现在看起来，等一下还没打开啊，等它再
再一下，再一下，再一下。好，完全打开了。就这样挑出来就可以了。好好好，看到没？好，这个螺就拿出来大的。哦，这 clam 烤好了。Take one. We took 3。吃生蚝好不好？一点一点，一份一份吃，然后生蚝我弄好了，柠檬汁你放进去。好。就生蚝不能烤久，就是小心要2个步，这个是软的。这个就是要把它那个表面给化一下，那个酱就超好吃了。来，孩 Wow. 子们，来，哇，你吃生蚝，然后呢，这个挤一下， Wow. 哇，这真的很好吃，烫不会太烫，我就是把表面，来，爹地来，这个好吃。好吃哈。我就不多，我喜欢这种小的好，我不喜欢那么大的。 What? These ones? 这是我墨西哥带回来的 tequila，非常好吃哈。然后挤一点柠檬，你多吃点来，乖。这个呢，因为没有蒸笼，我就用水里面给它滚一下，然后放一点葱姜，我自己做的蒸鱼豉油，所以说热油，然后这个蒸鱼豉油，我刚加酱油，加点鸡汤，再加点糖。好棒好棒的这个鱼，小的我是这么做，大的我来煮豆腐。哇，你今天功劳大大的，烤这个很好吃。还行吧。然后 like that. 看看你做的鱼。来，先尝一下这鱼， Oh, the clam we got the other day. 这鱼非常的嫩，哎，看到没有？好，拿那个酱汁，对，沾一下，尝一下啊。姜，你不吃姜拿掉。来 try your fish. 来，现在你串。这里你试一下。这是哪一种鱼啊？这就是那个叫昨天讲的，对 s h r p perch。哇，哇，这个肉好鲜哦。这个就有点像那个Sunfish 不是sunfish，是那个叫什么？花泽那个 crabby， 就是海上的 crabby， It's so soft. Might have bones. 对吧？是吧？就这么做很简单，就水里烫一下。The texture is so soft. 我烧一下这鱼，葱姜先给它煸一下。最简单的方法啊，鸡汤放进去。用最简单的方法，盐。酱油，加点糖，就这么煮啊，不要那么复杂。豆腐，汤再来一点啊。Gabriola. Yeah, but where exactly? I can try to find it. Oh on wait, that. it's brick. Bricks. Yeah, Brickyard. Good. 胡椒，特别好吃，这个就是这种酱油放一点，炖到透就可以了。这个鱼汤我加了点鸡汤，你看，脱骨了，可以了。 Really good. Try it with the beans. Wow. That's good. 现在都是用最简单的办法煮，没办法，因为它什么都没有，对吧？就是我也不想油烟，那就这样子吃就好了。这个规定就是不能用那个反勾， In 就 the 是那 mango.
在奶奶们不能用的反钩，我们昨天是那个顺的钩，就没有一个反钩。然后像这种叫Green Link。Green Link 可以一个人一个 license 可以拿3只一天。那这种的呢叫 Surf Perch， 就刚才那种有点像Sunfish那种，这个可以拿8只。我们只拿一点点。对，我就够了嘛，我们够吃就行够了。但是它也是看地区的，有的地区不就我们去钓的那个地区是可以这么着，赶紧吃吧。我现在鸡汤里面加盐，然后我再加点姜。我一时只能拿12个。是啊。好，现在把这个姜丝放一点，盐放一点，鸡汤滚了以后，我把这个刚才的马棒放进去，关火。要给它焯一下，再开一下啊。好，关火了。哦，好，这个就可以吃了，就这样吃最好了，最嫩、脆脆的。对，这个就是马棒鸡汤马棒，我今天最简单，也不炖蛋，他们吃不了那么多了。喝点，有没有看过了？哇哦，这是甜的哈，鲜甜的，你尝一下。You want some soup? 这种姐姐。 Let's just rearrange it when we're there. We're running a little behind. Oh, are we? Yeah. It's supposed to be half an hour and we're at 20 minutes. 跟姐姐说拜拜。Bring this, I'm saying.